天哪！棘龙一个喷嚏把树林里的树都吹走了。兔子姐姐不好了！怎么了？棘龙把森林里的树都吹走了，我没有家了。他一定是遇到麻烦了，交给我吧。兔子姐姐找到了棘龙。棘龙，你不舒服吗？好像有东西在撞击我的喉咙，好难受啊！张开嘴巴，让我看看。嘿，兔子姐姐飞进了棘龙的喉咙里。嘿，哇，怎么会有那么多的咳嗽罐？当然需要我的舒舒服服温水器啦！哼哼，糟糕，咳嗽罐又变异了。看来还是需要无敌跳跳药水。绿色的药水。不对。蓝色的药水。咳嗽罐消失了。成功了。你感觉怎么样啊？舒服多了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兔子姐姐恐龙王国猜猜乐正在热播中，快来看正片哦！恐龙王国猜猜乐。